而且你这个是再保的。来来，我挑一下原色，原色。来，兄弟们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今天帮一个老铁带彩的是一个15坡256G，然后这种是充电个位数的，两次、三次。还有跟你们说一下，这个是零售再保的机器，这个不是支援机啊。对，挑个两次的吧。这老铁他自己也有点小强迫症啊，他说支援机不要，也找了两三天。今天档口大哥刚到的新货啊，我们赶紧过来看一下，看能不能给他安排一台啊。来，橙色我们看一眼。橙色的话，像大哥说的，真的漂亮啊。刚过了一下，没有磕缝划痕。摄像头也看一下，对，还可以啊，嘎嘎亮。屏幕的话，我看这台亮不亮，不亮我就换一台。这个是划痕吗？划痕不行，再换一台。那你写冲新肯定要有冲新的样子嘛，是不是？我跟客户也是说冲新嘎嘎亮啊，不然怎么对得起这个价格，对不对？等一下，这个不会是踩点吧？靠，真是踩点！来嘛，踩点！哇，中奖了！中奖了！拿个白平台看看一下，中奖了！这台亏大了！那挑了好一会啊，跟客户沟通一下，让他换个白色。客户其实白色、原色都可以，但我个人看上的是这个白色，因为充电零次，外观的话嘎嘎亮，新机标准的感觉啊，可以，看到没有？嘎嘎亮！我们看一下关于本机。真的是现在你们不容易，我们也不容易啊，挑个机器都挑了20分钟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关于本机啊，这是个15 Polo LL-A 美版的啊，看一下无 SIM 卡限制，就是无锁的机器啊，256G。最重要的是客户要求是不要支援机，这种是零售再保的啊。等一下我们会把序列号查一下，然后截图放上去给你们一起看一下啊。那直接问一下价格吧，老大。价格525是不是最低的吗？这种零售再保的充电零次啊，525啊最低了。然后那种支援机的话应该是5100左右就可以拿到啊，但是他个人就要求不要支援机，要这种零售再保的。其实再不再保在我们国内也没什么卵用啊，主要是他个人可能心里有点疙瘩了，这就是没用过了，再保这国内也保不了啊，是不是？但是他们可能对支援机有一种芥蒂，他们有什么要求我们就帮他们找嘛，所以我们找个机器也麻烦啊。那行吧，525帮我抄起来，我给你转账，支付宝抄一个，抄个零的，这个不要，支付宝来扫个脸啊，525啊，啊525安排下来了啊，等一下就去帮老铁改个超保单卡啊。那今天就这样吧，录得太长了，挂了。